先把鸡翅一头的骨头用剪刀先剪断一截，接着把鸡翅两边连着骨头的筋也剪断，再把骨头取出来，去好骨的鸡翅用清水多冲洗几遍，把里面残留的血水和杂质冲洗干净，再用厨房纸巾吸干表面的水分，然后放点姜丝、葱段、料酒，再挤一点柠檬汁去腥增香。用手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入味。准备2个大土豆，去皮后切成厚片，再切成粗条。土豆冲洗干净后，再给它控干水分。接着把切好的土豆条下进腌制好的鸡翅里，另外起个锅，在锅里倒上少许油，烧热后转成小火，把一面煎到金黄色了，再翻过来煎另一面。两面都煎到外皮金黄的时候呢，我们再加入这个饭店大厨都在用的照烧汁，再加1小碗水进来，盖上锅盖，焖煮15分钟左右。在焖煮的过程中呢，我们记得多翻几次面，避免汤汁粘锅糊底，影响整道菜的口感。然后转成大火收一下汁，出锅前撒点熟芝麻就可以了。吃起来鲜嫩多汁，酱香浓郁。如果你也喜欢，就赶紧收藏起来试一试吧。